美国商业杂志《彭博周刊》刊登2021年全球最值得关注的8大重要人士，其中有一张脸庞特别熟悉，我国驻美代表萧美琴入列。报道写下，萧美琴日前与即将上任的美国国务卿提名人选布林肯通话，而在中国寻求让拜登与总统蔡英文关系离间之际，萧美琴将在台湾试图维持白宫对台民主的支持一事上扮演关键角色。取得这个正式的这个就职典礼的邀请函，这件事情确实代表着民主党政府对于台美关系的一个认可。民主党政府基本上也认同台湾是一个至少是一个准主权国家。那怎么样去稳定台海关系？那萧美琴大使就在这当中就扮演着一个关键的沟通桥梁。台湾驻美代表牵动两岸，而这份8人名单还包含秘鲁总统候选人佛塞斯，他年仅38岁，而且民调领先，被看好在当地贪腐政坛中杀出一条血路。另外还有俄罗斯副总理诺瓦克，主管俄国能源，被拔擢为副总理，在全球能源议题上有重要影响力。而美国阿拉斯加参议员穆考斯基也入列，因为两党在参议院几乎势力相当，穆考斯基被视为中间派人士，将成为关键一票。I am urging all of us.Let's come together. 被民主党视为可沟通对象，穆考斯基的指标性事迹是在美国国会大厦暴乱事件之后，成为第一位要求川普辞职的共和党参议员。萧美琴与7位国际重量级人士并列，战猫外交不但让我国国旗出现在美国总统就职典礼，也让台湾更受到国际关注。3立新闻雷霆张慧琪报道。